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购车零距离。今天我们来看看刚刚上市的小鹏 P5。由于店内车辆正在做巡展，所以我们来到了成都世豪广场。在外观造型方面呢，小鹏 P5 运用了很多全新的设计元素，例如前脸的 X 造型贴合于品牌的 logo， 整体更加协调。值得一提的是呢，小鹏 P5 550P、600P 配置车型在前包围的两侧分别放置了一枚车规级激光雷达，在提升车辆的安全性同时还增加了隐蔽性。相比于车头，车尾部分设计更加趋近于 P7 的整体造型，贯穿式尾灯组造型狭长，稍稍翘起的扰流颇具设计感。小鹏 P5 共推出六款配置车型，补贴后售价区间为15.79到22.39万元。同时呢，小鹏 P5 采用的是小鹏汽车最新的车型配置命名方式，数字代表 NEDC 综合工况续航里程，英文的 PEG 代表了 S-Pilot 智能等级梯度。从各个车型的价格就能看出，字母 P 的智能等级最高，同字母车型配置基本相同。在车身颜色选择方面呢，官方提供了六种车身配色，分别是星湖灰、暗夜黑、星云白、天青绿、星辰红以及星河紫。在内饰配色方面呢，除了星河紫，外观配色可以选择固夜黑、轻奢棕以及星河紫，其余外观配色仅可选择固夜黑以及轻奢棕。当然，如果你要追求个性的话，可以选择双色车身，但需要额外增添3000元。在配置推荐方面呢，我们先来看看全系入门的 G 系列车型，15.79万元起步的价格确实吸引了不少目光。既然是被价格吸引过来了，那我更推荐你选择 460G 车型，毕竟 550G 车型贵了1.5万元，在这个价格面前续航似乎能忍忍，但你要真的对于续航非常有强需求的话， 550G 的价格还算有竞争力。具体到配置上， G 系列车型已经非常到位了，像主流的无线充电、倒车影像都有了， USB 充电口也算充足，有电动座椅、真皮方向盘以及双区空调，还有够酷炫的全景天幕以及实用的胎压监测等等，配置上的竞争力完全够打了，结合一个有诱惑力的起步价，还是很有性价比的，推荐指数4颗星。接下来是 E 系列车型，这里同样有两款，还是续航460公里和550公里的两个版本，它们之间的价格差是1.5万元。如果看同续航版本车型，那么 E 系列比前面的 G 系列贵了2万元，主要增加了 LED 前贯穿灯、5个高精毫米波雷达、12个超声波传感器、4个环视摄像头、9个高感知摄像头等等。同时 E 系列车型还支持了 X-Pilot 3.0 智能辅助驾驶系统，购买这套系统软件以及后续升级等标准终身服务价格为3.6万元，目前有限时优惠价，在车辆交付之前订阅只需要2万元，吸引力不错。同时两款车型还可增添1.2万元选装睡眠空间，以及增添2万元选装智能生活空间。这两个空间简单来说就是通过一系列的高度定制化软硬件实现睡觉、用投影仪看电影等功能，大大提升了用车的趣味，所以 E 系列车型推荐指数4颗星。再说完 E 系列车型，我们来到了顶配的 P 系列车型。首先来看看定价19.99万元的 550P 车型，相比上一档的 550E 贵了7000元。对比一下配置，其主要增加了 NAPA 真皮座椅、主副驾驶座椅加热通风功能、主副驾驶移肩放平功能、副驾驶老板安降功能、高级环绕音响系统以及2枚激光雷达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小鹏 P5 有了这套强大的硬件，让 S-Pilot 3.5 智能辅助驾驶系统里面的功能升级了不少。至于 600P 车型，它比 550P 贵了2.4万元，也是拿下了一个更强的续航和智能睡眠空间套装，整体竞争力不太强。首先 550P 车型的续航不算短板，基本能够满足日常消费者的用车需求。更重要的是 600P 多出来的智能睡眠空间套装现在在 550P 车型上是免费赠送的。这么来看，两车的差别更小了，所以 550P 的推荐指数为5颗星， 600P 推荐为4颗星。刚才跟店内销售简单了解了一下，目前订车的话最快需要等到10月底左右才能交车。由于新车刚刚上市，目前并没有现金优惠，不过官方推出了终身用电畅享包、无忧退订、智能舒适无忧包以及定金翻倍等权益。在保养方面呢，目前这款车10000公里或1年进行一次保养，保养费用大概在300块钱左右。在金融政策方面呢，目前官方提供了多种金融政策方案，由于小鹏 P5 提供了多种选装，所以我们就不做实例的列举了。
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购车零距离的全部内容，欢迎大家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